他是魔族四天王之一的炎魔，听说他作恶多端，勇者们都急着讨伐他。火神大人，哦，谢谢您教我们如何使用火。<笑>不客气。你怎么变成火神大人了？不过没想到还有人不知道用火。这个世界上还有很多人不知道呢，许多人将火当作地狱来的怪物，他们都过着相当不便的生活。 所以我才会到处去宣传用火。哎呀，你人真好哎，好到不像魔族呢。不管是魔族还是暗影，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接下来是新单元的预告片。他曾经是最正的魂者，一辈子乖乖的履行勇者义务，但因为一次错误的选择，让生活有了180度的改变。 我想，这就是在说，每个人都要为自己选择的生存方式负责吧。